这个男人是个狠人，天在下着大雨，他却在钻木取火，已经持续了2个小时，连一旁的猫头鹰都不忍心往下看。与上天对抗整整4个小时后，唐尼彻底认清现实，老天被他的诚意打动，最终雨过天晴。另外2人已处理完野猪，就等着吃烤肉呢。俗话说3个臭皮匠顶个诸葛亮，3人开始轮流摩擦。果然你大爷还是你大爷，潮湿的钻板一会就被磨出火星子，放入准备好的火笼里，轻轻一吹，火就生了出来。随后3人搭起3脚架准备熏肉，只有这样才能保存他们30天的食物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熏烤，3人终于吃上了今天的第1顿饭。黑毛猪的味道真是香到爆，肥瘦正好，夜幕降临，只有肖恩一人睡得美滋滋，其余2人感受到了绝望。这一声声呼噜声让马特心态爆炸，快来救救孩子吧！第2天的马特非常难受，唐尼睡得也不咋地，一想到还有29天的折磨，他无奈地笑了笑。好在拥有香喷喷的猪肉，填饱肚子比什么都好。看这天气估计又要下雨，所以他们今天要搭建庇护所。沼泽的木头湿度高且韧性好，2人想掰断非常费力，只能通过用火烧再截断，然后利用3根木头搭框架。这时马特看上野猪的眼睛，唐尼看后眉头紧锁。马特表示吃野猪能感受到野猪的过去，别说这方法还真奏效，他很快就感受到了野猪的一生。是头好猪，味道很独特。这一刻唐尼心态彻底爆炸，这2队友，一个呼噜如同拖拉机，一个好像有那个大病，真是造孽啊！眼看天色已晚，唐尼和肖恩只能加快庇护所的搭建，而此时的马特在和青蛙谈人生。庇护所搭建完成后，肖恩想要用野猪头骨做些工具，可由于芦苇杆无法剔除碎肉，他只能将猪头放进水里，让小鱼小虾来帮忙。很快来到傍晚，熟悉的拖拉机声在马特耳边响起。终于来到第8天，46岁的马特身体越来越差，根本睡不着，他几乎每天都在通宵。看着天上的飞鸟，马特背靠大树好好睡了一觉。肖恩感觉对不起他，于是帮马特打响了信号枪，马特莫名其妙就被送回了家。剩下2人对此感到惋惜，他们怀疑是脏水影响了马特睡眠。